人物 APP。你现在所收听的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所直播的台湾 APP 节目，我是陈世莲。现在所进行的单元是人物 APP。每个礼拜，我们与雅吉欧公司合作推出一系列台湾人有梦而且追梦的故事。那么今天节目呢，要介绍一项名为微光城市的梦想计划。那么这项计划呢，是希望打造一个盲人导航系统，让盲人朋友可以借由手机上面的 APP 或者是装置来探索并且认识这个世界。而提出这项计划的是泰和光股份有限公司的创办人吉正然先生。那么吉正然呢，原本是在知名的科技公司服务，但是呢，因为有感于社会对于视障朋友的协助不足，因而选择了自行创业。那么为了了解盲人朋友，他曾经花了2年的时间去体验盲人的生活。那么虽然在创业的过程当中，曾经一度铩羽而归，但是呢，却没有动摇过他的决心。究竟他的微光城市是一项什么样的计划？而他又要如何帮助盲人朋友来探索世界呢？今天在节目当中，我们邀请到吉正然来跟我们一起分享。Hello， 吉先生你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是吉先生，我们刚刚这个开头有提到，你现在正在进行一项这个名为微光城市的计划那我想要先请你这个简单谈一下，这是一项什么样的计划就是说，像盲人，其实盲人你知道他身上，我们看到他的时候身上都带着一根杖嘛，对不对？那根杖是1921年发明的。好，所以其实而且那根杖其实只能让他知道说，周围有什么障碍物。是。好，所以其实盲人他走路的时候，其实是心理上是很不舒服的，因为就好像我们蒙着眼睛一直走，其实会慌。好，是会觉得是因为慌的就是怕说，我到底在哪里？我不知道怎么走嘛，对不对？那你可以想象，其实我们平常蒙着眼睛走，了不起走个20公尺、30公尺，其实就已经到极限了。可是盲人必须在走到从每天的上下班，或者是每天生活都必须从他家里到工作地方，大概有时候还要搭车干嘛？这种很长的路程，基本上都是走在黑暗里的。对。那我们就希望达成2件事，就是说，第一个，现在手机这么方便，你能不能用手机来一路提示盲人说你现在在哪里？周围有什么？是，对不对？那对他们而言，那就好像我们玩那种信任游戏的时候，就好像走一走，有人跟你讲说，周围的有什么？其实我们就不会怕了。好第二个是想说，因为像在台湾这种无障碍设施，我们花那么多钱，然后其实最近政府都没有，像台北市，你看只有5%的路口有装盲人号志。是。那我们在想说，能不能够做出一套这种盲人的报位系统，他自己还能做赚钱的动作。那这样子他就不需要靠政府的经费呀，因为你看路边那种导盲砖对不对？有声号志那种都是装了以后，有一点点面子工程的味道，就是装了以后其实都没有人去维护嘛。是。那微光计划是说，我做这个东西，因为我们用的那种 IP Can， 它本身还是拿来做商业用途的。所以我们第一阶段就是希望说，你这 IP Can 放上去，你平常服务盲人，但是像电信商他们还可以拿来做一些行动广告。是。那这样子的话，他自己去赚经费，自己去 maintain 自己。好，那这样子这一套系统，你就会希望说，它3年后不但不会坏掉，甚至是因为它是赚钱工具，你也知道那种赚钱工具，大家都会花钱把它保养的好好的，这是其他升级，对不对？是。对，所以其实微光计划就想做到这2个目的，一个是在科技上帮助盲人，但是另外一部分我们想创造出一种新的服务模式，让这些无障碍设施不是纯花钱，或者是必须依靠政府预算，还是谁的捐款去维护。不过呢，其实我们过去在节目当中也访问过这个不少的盲人朋友，那其实他们都受过训练就是说他们在心里面有一份所谓的这个心理地图啦可以让他们在外面这样行走。不过呢，我想要请您谈一下，就是说您所设计的这个 APP 它有什么样的不同？它优点是在哪里啊 ？OK， 好，所谓心理地图是这样，其实第一个啦，盲人他们像我们的世界是爱走哪里就走哪里嘛，对不对？但是偶尔我们去迷路的时候，我们还是会慌乱或烦躁，对不对？可是盲人他去受的定向训练，其实只有一条路，因为比如说一个像我们自己也受过定向训练，你短短100-200公尺，几乎就一整个上午在记那些特征。因为像我们平常走路的感觉是说，我现在前面直走到底，看到7-11右转就到了，对不对？这很简单。但是如果你今天变成是盲人定向训练，那你就可以开始要去记说我大概走10步路，
可以碰到一个比如说一个路边的那种行人桩，那再走几步路嘞，会碰到一个铁质的广告箱。这时候再走个7步路，我会遇到一个那个高低差。路面会有一个高低差，这时候代表我到路口可以右转走，我再走3步路，我会听到这个7-Eleven 的声音。所以其实盲人朋友他不能去自由探讨这个社会，就是说，比如说我定向训练的这一条路，我将来就只能走这条路。是。一离开这条路以后，我就只能求救。而且这条路就是像我刚刚讲的，你必须很琐碎的一直背，靠记忆啦，对，然后去猜测，因为你不知道你会不会遇到下一个点。除非你走很多次。所以你会看到说，在台湾理论上大概有6万多盲人，其实人数不少，可是你在路上很难看到他们。像我有在注意的话，常看到就是那几位很厉害的朋友。所以其实我们会希望把这个过程，除了用传统的走杖跟背诵以外，变成用手机来告诉他。是。因为这时候我们因为手机就很容易跟他讲说你在哪里，一直附送，其实盲人心里会很安心。我举个例子好，我们上个礼拜才做完这个测试，就是说我们在中兴大学把场域弄好了。是。那有一位小妹妹，她大概是10来岁吧，应该是国中还国中生吧。那他一辈子只去过一次，而且是半年以前。他一辈子只去过中心图书馆一次，而且还没有受过定向训练哦。是。但是他就靠着手机啪，一路就从中兴大学的那个图书馆大门口走进图书馆，然后走到电梯，再从电梯到3楼啪就走。这整长度大概我想应该也有70到100公尺。像我们自己都要问路的。是。如果我们第一次去都要问路，但是盲人朋友从来没去过，更不要说定向训练，啪就走到了。其实这个是过去从来做不到的事情。对，因为盲人就是他去一个新场域一定要人带。是。其实我们最终极的目标就是希望盲人我强调是自由行走。不需要靠别人帮忙了哈。对，因为盲人他就是受限，那种感觉就是受限的原因是，我没有来过这里，我不知道怎么走。所以我一定要靠人帮，然后记住，也许下一次我会走。是。对，但是我希望是做到用这个东西把整个城市变成无障碍空间，让他，因为其实你跟盲人讲说你在什么地方，前面是什么，剩下他们就会乐意去摸索了。因为人就好像我们去某个地方会比较，当我们去的时候都会觉得很难过，因为路程很长，因为我们在摸索。但是要回家的时候，我们就觉得怎么一下就到家了，对不对？心理上只要你有一个预期，而且这个预期有被达成，你就不会有压力。不过您这个机制是透过什么样的方式在进行啊？是他们手机上面的 APP 可以感应到每个点的所在位置吗？对的，而且因为就说像其实我5年前就用手机在做那时候失败的原因是说，像我们其实如果有在用 Google Map 的话，你就会发觉你走在路上经常被定到对街去。因为 GPS 定位其实没那么准，它没有开放。对，它会常常把你定到对街去这对盲人是很致命的。那在室内也不能用。是。好，所以但刚好就是苹果有推出一个让拿来做4维定位用的，叫做 iBeacon 的东西。好，那我们就用那个东西，让不管就说在室外做 GPS double check。好，你走在路上，起码我知道你在哪一侧嘛。对你在室内捷运站什么地方，其实都用 iBeacon 去做定位，都没有什么大问题。是。好，所以我们用这种方式替盲人做报位。报位就是跟他讲说你在哪里，周围有什么。这个如果做得很好，安全的状况下，我们甚至能做导航。因为导航的时候就必须跟他讲说，那你要往哪里走。是。对，所以我们目前这2个报位和导航其实都有在做。是，所以你们这个机制是说，比如说我想要去一个这个图书馆好了，你们在图书馆那边就会配一个这个装置，然后去跟这个手机上面的 APP 做感应嘛，是这个意思吗？对，因为你像在图书馆里面，你根本不能定位嘛。对，所以我们就在那个无障碍的动线上，沿途配置，那基本上它是跟原来的定向的路线是相符合的。是，所以盲人就不用去背一堆有的没的，他第一次来，但他对他而言就说好，你现在过门左转，他就会找到我过到门了左转。左转之后，你跟他讲说，还有10步路你会碰到墙壁，他就很安心嘛，走，碰到墙壁好高兴，是有没有？就是他因为
你知道，像如果今天这一个70公尺的路程，他只要走错一次就走不回来了，就乱掉了啦。对，可是当你把它拆解成，比如说10个5公尺的路程，那个感觉就完全不一样。因为我70公尺，我要走到最后，我才知道我们走对。是。中间走错，其实我也不知道我从哪里走错的。对，现在就像玩游戏一样，你可以不断的 reload， 我要走回来，走错了，我走回来，我又走到对，他们叫定位点。然后过去他那个定位点，你知道像盲人好，有时候很好玩，就是一根柱子在他面前5公尺，他就是找不到。因为杖大概是延伸1公尺的触觉范围。是。那你看他就是去找，有时候一根柱子在他面前5公尺，他就是找不到。对，但是借由手机，我们可以帮他定方向。你看像我们在你知道盲人他连定方向都定不出来，是对不对？因为没有，但手机就好像一个活动指南针，可以跟大家你这方向错了，往回走，有没有？对，所以对于盲人而言，这种是很友善的体验，就可以指引他们了哈。对。不过你这项计划当中啊，你这个在这个研发过程当中，你这个最花时间、最伤成本的是哪个部分啊？就我读到资料，好像定位系统就好像让你花了很多时间去克服嘛，对不对？其实我们从去年做到现在1年多嘛，对不对？我觉得这个计划的核心不是说技术研发出来就了事了，是。好像现在成都路整条街都布了嘛，那盲人重建医院啊，我们不断的去思索2件事啦，就说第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到底它的真正的价值在哪里？是。好，因为比如说我们在盲人重建医院就发觉说因为这边是他们熟门熟路的，他们不一定需要这个东西，对不对？那在后来我们反而发觉说，世界这种他没去过的地方，这个意义就很大。是。好，所以其实我们不断去找说，我们不要一厢情愿去做这个东西，必须如果这个东西要做，就必须它有它的意义存在，这第一个啦。那第二个很重要就是说，你算一算，像过去台北市如果整个城市都要铺上那个有声号志，过去的预算是8亿，是要编8亿元的预算。那现在我们估算，如果换成用我们这种新一代的这种导盲号志，大概只要4000万。可是4000万也还是钱啊，是。对不对？所以你怎么去说服，不管是政府或者是这个财团，好说，我们做这个是有价值的、有意义的，所以这个过程是很漫长的。是，对，因为这个东西是其实钱多钱少是一回事，这真的是一项大家不习惯做的创新。那创新要去，你必须证明它真的有效用，甚至说它的这个，如果今天是一个公司，它必须说，这个投资我必须，公司有投资人嘛，我必须要起码要能回本嘛，是，对不对？所以我们必须在2个方面去证明它的功效，一个是它的真的对盲人的功效，一个是它的商业价值。好，但是当然这是很困难的，可是如果能做到，其实就是说这一套系统才会真的有序发展，不然的话就会变成说，你今天找到一笔钱，善心人士捐了一笔钱，好做一下，就停住了，它不会是一个永续的系统。你们希望永续发展了哈？对，因为这个东西，如果你今天纯科技、纯科学的全科技，或者是大家，其实这对大家没有帮助。如果今天是配合就是今天是做秀，这个做秀，然后大家办个活动，然后1年后坏掉，这也没有用途。好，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做的过程中，我们就会发觉怎么样让它永续，是这个才会比较有意义啦。对，才能说改变这个世界一点点啊。对。不过我相信听众朋友也很好奇，我们在开头有介绍，你原本是在这个知名的科技公司上班那生活跟收入应该都算还不错啦。你那时候为什么要自行决定这个创业啊？那个时候家人都没有反对吗？其实我离开学校的时候，就是以前我就是在华硕做事嘛，好离开华硕的时候，我是其实我就是先去台大读博士班嘛，是，所以家人没有反对啊，他们觉得你拿个博士也不错，然后博士念一半就跑去创业，这个他们就你不是要去念书的吗？搞错了，对啊，
但是你还是这个一路下来嘛。但是我知道你这个过程当中，其实还是有一些，像你一开始好像是先问这个听障朋友去做设计的嘛，对不对？对。所以你这个其实这个创业之路一切都很顺利吗？从来没顺利过吧。可一般创业是大概有80%会在2年内倒掉，是，然后再80%会在5年内倒掉，所以你这5年后还剩下来的机遇大概是4%。嗯哼。对，所以其实创业就这么一条路，就是基本上没有顺利，没有所谓顺利啦。是。那我们能还活着，还能继续往前走，其实这就是幸运了。嗯嗯，对，没有什么顺利的。所以你们目前还是想要继续这样子下去啦，还没有要打退堂鼓吗？没有吧，因为其实越做，像慢慢的社会去也认同这个理念了嘛。嗯嗯，也做出一些成果了嘛，对不对？那只要公司还有一口气在，哪里就还有一口气在就做就是啊。对啊，如果真的撑不住就再说。但是，对啊，这有机会，你看你已经到那个4%的了，对不对？是，哪有？那在3年、在5年后，就是变成0.几的那个了，8%嘛，3%1%了。是，那你有机会，怎么可以退堂呢？对。不过你刚刚提到，就是说，其实你这个计划其实已经开始实际应用到一些街道。我目前手上的资料是说，你已经在台北打造了这个4条的示范街哦。那你可以谈一下，像您刚刚提到这个成都路，好像整条路都已经铺设了嘛？哈，你可以谈一下，就是说目前的执行的成果是怎么样啊？ OK， 成都路那边是有声书协会跟资策，其实现在越做越多人在帮忙了。好，是。那像我最近知道中华电信就在，其实我当初想4条街就是那个有声书协会嘛。嗯哼。成都路有声书协会到成都路，它会顺着成都路到西门站嘛，对不对？西门。那这边在资策会的协助下，我们就把整条街做起来。嗯哼。好，那目前其实验证成效还不错。嗯，好，当然有很多 APP 要改版，这个我们还在努力做。是，好，那像中兴大学这个也是承蒙校方因配合，我们也在那边做室内的实验。嗯哼，好，那伊甸基金会跟那个晴光市场，晴光市场那个那个是中华电信做的。哦，是，对对对，但是其实我们都很高兴，就是说这种东西是不可能。原则上，像我微光计划第一阶段目标就是做到，因为不管是大公司还是政府，大家都会有绩效问题。是，我做一个东西没有效，其实是很伤的。嗯哼，所以尤其是微光计划就是一个没关系，我可以犯错。嗯哼，所以你看，就是说从我去做到有初步成效，到现在中华电信或资策会愿意下来帮忙，对不对？就是其实这是一个过程。好啊，像成都路那边是已经服务在上线了嘛，对不对？我们也不断的跟有声书协会的这个前辈们讨教说，你们用起来感觉如何？嗯哼，对啊。目前最大的问题其实是，像我们这个手机是要感应方向嘛，对不对？嗯哼，对，所以放在屁股男生还放在屁股口袋那个方向不知道怎么解决。是，那是我们写程式的话，基本上都是预设你可以放在胸前的口袋。嗯哼，可是女生胸前没有口袋，这个我有点伤脑筋，因为对女生而言最舒服的是把它放在皮包里，对不对？可是你放在皮包里，我就没有办法感应你现在面对哪里。是，所以小孩是技术上是这些问题的商务上的问题就是说，因为台湾的这个电子商务，也就是 WeChat 的这种 LBS， 就是说你走到哪里，我顺手推一个小广告给你。是，好，这种叫做 local business service， 近端商业应用还不如中国发达。嗯哼，对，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商业利益还不是人家说好，我马上要做的那种感觉。嗯哼，对对，所以其实我们也还是不只是盲人在黑暗中，我们自己也在做的也是在黑暗中，还在摸索啦。对对对对对，但是其实就像微光计划概念一样，你做的时候你就从第一天开始你就知道，因为像第一开始根本就是概念嘛。嗯哼，到现在已经在实测了嘛。是，整个你就会做的那个感觉就很像是在黑夜中看见微光一样。嗯哼，好，就好像那一天我看盲人第一次全场域无导引第一次走完，那开玩笑那种感觉就是快看见天亮了呢。很开心了哈，真的有一点效果来帮助他们。会觉得说我们做到了，会有点那种我们真的做到了，觉得有点讶异，没想到可以做得到，然后事后才会觉得很感慨啦。是，
就是你爬山的时候已经累得要死，争一口气，然后突然你就发觉，我已经到登山点，还剩一小段就可以到那种感觉。对，只是已经累得没时间爽，不过就是非常会觉得还有力气做下去的感觉。这个目标不会那么的遥不可及，然后快达到了，然后还不知道多远啊，但是这种感觉是这样子，就是说，即使是登山，你都有一个终点，对不对？可是这个东西就好像探索新大陆，因为全世界这一块几乎都是，就连我们去看美国的场域，那个都是不是很真实的情境，所以真正认真在做的其实不多啦。所以我们就等于是这就是创新吧。是，你在做别人完全没做过的事情，那就像探索新大陆一样，你也不知道，也许明天就到终点，也许还要再1年。对，但是就是撑吧，就是你只要愿意走，方向大致是对的，我想应该总会走得到吧。对，所以我们这个计划从去年开始大概1年多嘛，对不对？对。好，那目前的那个进度呢，跟未来的方向是要往哪边啊？我们这边现在是第一个就是说配合这个几个我们的像几个顾客，其实这个东西其实在台北市应该会整个展开过来。是，所以这边我们是协助几个比如说像中华电信这种比较大的顾客，好。他们做的话，他们人力、财力、物力就比我们多很多。那我们尽量提供技术和经验上的协助。是，对，大概目前是这样子。那我们也计划去推出第2代微光计划。是，那个是针对这个世界市场去做的。对，那个就真的是不一样的东西了。你们这个还有针对国外的市场去做设计就对了。对，因为就是它的这个 approach 会不太一样。但是目前我们这台湾的部分的微光计划已经刚刚我们讲的这个已经有接到在实际使用的啦。那现在目前遇到的问题就是这个手机可能这个感应的问题。手机感应倒不是问题啦，目前就是说，我觉得就是说大家都在做，所以我尽量把我的犯过的错，我们学到的东西尽量让大家一起缩小这个。我是蛮希望，因为这个还真的有可能达成。其实在2016啦，好，如果没有什么意外，2016最少台北的所有捷运都还有很多这个无障碍设施周边都会开始有这一套系统。是，那这个是我觉得是相当棒的事情，这台北会走在全世界前面这样。好的，值得期待。2016就明年啦，也没几个月了。对，没有问题，没有对，因为其实像就在最近很多，其实就在过去，像前一阵子市立图书馆启明分馆是那边也做了。对，我很希望就是说跟着伙伴大家一起把这个东西做起来啦。所以我们现在就跟捷运还有图书馆他们去做一个洽谈，做一个合作嘛，对不对？要么都已经做了，不用洽谈了。是。对，所以我就是照计划来，应该明年就整个那个成效就会通通一个一个冒出来，是，这蛮开心的。好，我们就期待一下这个未来的这个世界是不是变成这个所谓的微光微光计划就露出了微光的曙光这样子哈。是。好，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呢，邀请的是太和光股份有限公司的创办人吉正然吉先生，跟我们分享他的微光城市计划。那么这项计划呢，是希望打造一个盲人导航系统，让盲人朋友可以借由手机上面的这个 APP 或者是装置来探索并且认识这个世界。那么刚刚我们听到吉先生的分享他的起心动念呢，是来自于他对于社会的观察，而更难得的是他愿意不惜成本来花时间为盲人朋友服务。那么今天在单元的最后呢，要再次谢谢吉先生跟我们分享这项计划。那么祝福您未来一切顺利谢谢您谢谢主持人，也谢谢各位听众朋友。